服装店顺走几件衣服。多谢了。猴子，师兄弟三人换上以后还算是俗人，可这唐僧看上去还更加和尚了。悟空说：“进城如果遇到盘问，一切由他回答；八戒则装作哑巴。”我的头巾，哎呦！话说这么花的裤子我还没穿过。说归说笑归笑，他们很快就来到了城门口。哪来的？他是哑巴。对，我是哑巴。哑巴？他就会说这一句话。对。写文案时我都忍不住笑出了猪叫。好在饭桶不少，悟空一顿忽悠，变出一群马匹，告诉守城官兵他们是马贩子，这才勉强通行。可意外又来了，一只小鸟叼走了他的头巾。我的头巾还给我！这该死的鸟！官兵立马看穿了他们的身份，在后面穷追不舍。幸好在一个巷子里遇到了他们解救的女人，女人主动邀请唐僧师徒进门，还拿出好吃的招待。干脆我们在你们家住上1年，等